变浊气从心出，结业其属外来，须臾被变浊之心，刹那即结业之属。今则众等依凭教导，作三十系念博士，所及圣音，专为中华民族万姓先祖，即往生堂上众等亡灵，结生净土。至今戒香布衣，未具营房，泥云开而信天独掌，望尘尽而心地破空，诸根圆净，寻夜洞空，一举念，一发开，一路迎风，相扶一走，一慈情，一果熟，寒烟对日，影落金云，惊行坐卧在其中，游戏逍遥非混乱，得佛受用，策法圆底，常极光处处现前，大愿王层层去会，更为亡灵至心忏悔发愿。忏悔代表请起。
最
来三十系念阿弥陀佛万德同名，现到广生堂上众等亡灵忏除结业发愿往生，行愿寄生功无虚去，唯愿亡灵闻思法要信受奉行，从事波子莲胎永离业海，直至阿毗跋致圆满无上菩提。世界各民族文姓祖先往生堂上众生无亡灵，世界各地天灾人祸意外罹难众生，十方法界一切无私孤分，全球战争死伤尽民及罹难众生，中华民族呼吸神龙皇帝尧舜夏商周春秋战国秦汉三国魏晋南北朝隋唐五代十国，中原明清民国两岸三地，历代各次战役中死伤尽民及罹难众生阵中亡灵，香港经海一诸神七夕诸神中，香港经三神土地神诸后神，香港经和浙江神七诸神中，香港经所有庙宇列圣尊神，
四海龙王众尊须诸圣众十方法界因会乱动行为众生十方刹土为成法界一切众生其间三世悉念佛是全堂仰上功德诸香港佛陀教义协会是众弟子在诸代表护尼尼及令三千等等十日暮受魂香是心爱观音是此地藏菩萨，可报金莲。现诸及往生唐山中等王灵千年七世以来神皇为铺开前路之茫茫为宝华仙灯彼岸但也太子默默朝前功德基督慈航之节香港佛陀教义协会董事及诸小千报恩佛妻子妻年轻经中华师属为期间喜在朝见道场以用日功德一中恭送佛说阿弥陀经往生神咒弥陀神号奉修清净圣哉参耶稣陀上供十方三宝察海龙天普将法眼慈悲现诸世界各民族万姓祖先往生唐山中等王灵世界各地天灾人祸以外罹难众生十方法界一切无私孤魂千秋战争死伤尽民及罹难众生中华民族呼吸神龙皇帝尧舜孝上周春秋战国秦汉三国魏晋南北朝隋唐五代十国宋元明清民国两岸三地历代各自战力中四三晋民及罹难众生正中王陵香港经海域诸神区须诸神中香港经三神土地神诸侯神香港经和浙江神须诸神中香港经所有妙义列神尊神四海龙王众尊须诸神中十方法界因会乱动行为众生十方刹土为成法界一切众生即王灵胡一林即方秋音来中亲爱吴美芳马心一陈立心王心之有缘众生长持良音早生君徒胡言眼睛中进行共度早摸之气清同尊共气三高真名朝见文书
此为公元2013年12月22日，随此癸巳年11月24日，求法师沙门是净空。就在弟子香港佛陀教义学会始终弟子在主代表护你你拜拜。Thank you.
拜，拜，真福真慧。